好的，我们回到刚才的这个内容。刚才我说了，我们引入了一个特别特殊的一个矩阵呢，叫伽马5。OK，它的定义呢是可以形式上写成，把这个4个伽马矩阵的乘积呢，把它反对称化，是吧？所以我说引入了一个4阶的这个全反对称的一个张量。OK。具体来说呢，它长的样子呢是一个对角的一个矩阵。当然了，这是在我们的手征表象里面。OK，那现在我们可以看出来它，因为它是分块对角的，它有什么性质？我们来看一下，在这样的表象里面呢，我们知道我们的这个狄拉克的场呢，可以写成左手的威尔旋量和右手的威尔旋量，是吧？你发现呢，我的伽马5作用在，比如我考虑一下这个，作用在我的这个一个狄拉克场呢，如果出于某种原因呢，它只有左手的这个威尔旋量，它没有右手的威尔旋量。那作用上去呢，你会发现它等于什么呢？它只有这部分作用是吧？有个负号，就等于负的 cos L。你发现什么呢？你发现这个左手的威尔旋量呢，它是伽马5的这个本真态，本真值呢是-1，是吧 ？eigenvalue 是-1，那很容易去验证呢。如果一个狄拉克场呢，它只含有这个右手的这个威尔旋量的话呢，这样一个旋量呢，依然是伽马5这个矩阵的一个本真矢量，它的本真值呢是正1。OK， 所以这伽马5呢，跟 chirality 跟守真性呢紧密联系在一起。我们经常会构造一个左手的一个投影算符，左手投影算符等于什么呢？它的定义是1/2减伽马5。好，在我们的这个守真威尔表现呢，我们发现呢，1减它这项消失了，只有这一项不消失，等于2再除以2等于1。所以你发现它等于什么呀？它等于一个特殊的一个4×4矩阵，它只有左上角的它是个单位矩阵，是吧？那类似的话呢，我可以定义什么呢？定义我的右手投影算符，叫右手投影算符。那它的定义呢是1/2加伽马5。好，那你发现呢，这一项呢抵消了，这一项呢加倍的除以2，所以你发现它等于一个特殊的4×4矩阵，只有它的右下角呢非零，而且是2×2的单位矩阵，别的3块呢都等于0。OK， 当然了，这是在手征威尔表象。这个将来大家有学习粒子物理的同学呢，有学习标准模型，尤其是弱相互作用。弱相互作用呢，是一个非常有意思、非常漂亮的一个规范场论。它是个守征理论，什么意思呢？弱作用呢，大家听说过，也许就是只有左手的场费梅兹狄拉克场参与相互作用，右手的呢，它是退偶的。它标准模型的在弱相互作用的构造呢，它不是左右手对称的。OK， 等会儿我们提到这一点。它的一个这个跟它相反的是量子电动力学。量子电动力学里面，左手的威尔场和右手的威尔场呢，它是交换对称的。OK， 所以说一个守征理论专门指做一个左右互换呢，它不是一个对称的构造。OK， 那为什么我管它叫投影呢？投影的英文叫 projection， 是吧？为什么叫投影算符呢？一般来说，投影算符就是说我想要得到我想要的东西，是吧？它必须满足一个性质是，投影算符必须是完倍的 ，PL 加 PR 加起来显然它是等于什么呀？在这个表象它显然是一个4×4的一个单位矩阵，是吧？所以它是完倍的。还有投影算符就是这两个投影它是正交的 ，PL 乘以 PR 或者是 PR 乘以 PL 它等于0，这很容易验证，是吧？刚才我说的一个性质呢是伽马5的
平方等于1，因为它插个正号和负号，所以很容易验证它彼此是正交的。还有投影算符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性质是什么呀？就是说，把它投影已经选定了这个左手的这个 var 长以后，再来一次呢，它还等于再投影一次，是吧？这很显然。然后 PR 平方等于 PR。OK， 在具体的这个手征围绕表象里，可以具体验证它的平方还是等于它自己，它的平方也等于它自己，它们两个是正交的，是吧？那我们看为什么为什么要投影算符？我们具体来看看。好，我们考虑把 PL 左手投影算符呢种在一个狄拉克场。OK， 我们把它写开了，等于什么呀 ？PL 等于长这样子，是吧？1 0 0 0，而狄拉克场呢可以写成 cos L cos R。OK， 它等于什么呢？因为只有左上角非0，所以你发现这个新的炫亮场呢，它等于 cos L 0。OK， 那我们就看出了它的所谓投影的意思，它不管你是一个普世的一个狄拉克炫亮，既有左手又有这个右手的威尔炫亮，但我只投影出来我想要的这个左手的这个威尔炫亮。OK， 所以这叫投影。PR 作用在一个狄拉克场，类似的它只有右下角非0，大家可以猜出来。OK， 它等于它只投影出来我关心的这个右手的这个威尔炫亮场。所以出于这种原因呢，这个 PR 呢有什么关也叫手征投影算符。OK，chirality projection operator。好，等会儿我们用到这点知识。那好，那我们再回到伽马5。我刚才说了，伽马5有个非常重要的性质，是伽马5和任何一个4个的伽马矩阵之一呢，它都是反对应的。OK， 所以呢，你会发现呢，你很容易认伽马5和我的这个罗姆兹群的炫亮的生成源呢，它是对应的。OK， 这很容易理解是吧？因为在我的手征外表示下的，我知道我的 S mu nu 呢这个生成源它是分块对角的。OK， 能和一个分块对角，它对应的说明什么呀？说明伽马5本身呢，我也是分块对角的，所以它们彼此呢是对应的。OK， 我们知道由于 S mu nu 呢这个生成源它本身呢，它是分区对角，说明什么呀？说明狄拉克场呢在罗姆兹状况下，它不是一个基本的一个可约表示，它没有填充一个可约表示，它是一个可约表示。而呢，我可以把它分成这个更基本的这个 var 炫亮作为基本的单元，它是按照这个不可约表示的变化。而我知道伽马5呢，正好呢，它可以作用在它正好是对应的是炫亮的这个 var 炫亮的这个本真，它可以本真态是吧？它作用上还是它本真值。OK， 所以伽马5呢跟守真性呢还有非常非常密切的关系。好，那我们现在回答一个问题，就是说，刚才我们说来这个构造这个最朴实的这个4×4的这个伽马矩阵是吧？我们发现呢，最后一个这个4个伽马矩阵相乘，把它完全反对称化呢，我们可以得到出伽马5是吧？那我们考察这样一个特殊的一个双线型，伽马5 cos， 我们考察它的一个罗姆变化怎么变换 ？OK。那我们按照定义写一下，你会发现呢 cos bar， 我知道这个 cos bar 变换呢是 λ1/2的逆是吧？然后这个 cos 呢，它是按照 λ1/2 cos。出于简单，我把场的这个自变量的这个我就忽略掉了。然后呢，伽马5的定义呢，我看一下，等于这种形式是吧？出于简单的这个负的4/2也不关键，我可以先不写它，我写出一个 epsilon mu nu rho sigma， 然后 gamma mu gamma nu gamma rho gamma sigma 就比较复杂是吧？那我怎么做呢？我可以这样做，我可以插入4个单位矩阵，这个可以写成 λ1/2
乘以 lambda 2/1的逆，我可以插在这个地方，我可以插在这个地方，我可以插在这个地方，插这个地方，是吧？我插4个地方，然后按照我们以前的这个一个公式 ，lambda 2/1的逆乘以伽马缪 lambda 2/1等于什么呀？等于我的洛伦兹变换的忠实表示，就是作用在这个时空坐标的这个变化矩阵乘以伽马缪，仿佛好像伽马矩阵按照一个洛伦兹变换，但是我们知道伽马矩阵是常数矩阵，是吧？好，那你作用4次写成什么呀？你写成 cos bar， 好，你会发现是 epsilon mu nu rho sigma，OK， 然后你出现了这个 lambda mu， 我叫 mu 一撇 lambda nu 一撇，这个好像空间有点小，我还是写我想要怎么写比较好。好，我把它写全了，让大家看清楚一点。我再换过来写，好吧？这没什么混淆。lambda rho 一撇 ，lambda sigma 一撇 ，OK。然后呢，再乘以伽马缪一撇，伽马纽一撇，伽马 rho 一撇，伽马 sigma 一撇 ，cos，OK。这有点复杂是吧？相当于说，我每个伽马矩阵呢，我都要用这样的性质。现在呢，你发现你有4个这个普通的这个 lambda 矩阵，或者 lambda 的这个，它是一个矢量表示，是吧？再乘以4个，再乘一个这个全反对称张量 ，OK？ 这是什么意思呢？其实这是一个，其实非常有意思的一个性质，就是说我们管这个4阶反对称张量呢叫一个不变张量，什么意思啊？它等于我们用的是爱因斯坦求和约定，所以 mu nu rho sigma 指标都已经缩并了，是吧？它现在剩4个指标呢是 mu 撇 nu 撇 rho 撇 sigma 撇，它等于什么？你会发现它等于 lambda 的行列式 ，lambda 这个行列式再乘以什么呀 ？epsilon mu 一撇 nu 一撇 rho 一撇 sigma 一撇 ，OK，这是其实是非常有趣的一个关于这个洛伦兹变换的这个 lambda mu nu 这个矩阵的这个性质。我们正常的这个洛伦兹变换呢，它的行列是等于正1，以后我们会再讲这个洛伦兹变换。然后你发现呢，这个东西呢有这种简单的形式，所以我们管这个张量呢，其实管它叫洛伦兹不变，在洛伦兹变换下它是个不变的张量 ，OK。在任何一个参照系下呢，其实都是同样的这个张量。好，那如果你接受这样一个简单的表达式，你会发现呢，还是一个全反对称张量乘以4个伽马矩阵，那显然它还是回到伽马5，是吧？所以说我们发现 cos 8伽马5 cos 这样一个特殊的一个双线型呢，在洛伦兹变换下呢，它依然是 cos 8伽马5 cos， 说明什么呀？说明它也是一个洛伦兹标量。它类似于我们非常熟悉的什么呀？类似于我们非常熟悉的 cos 8 cos，OK。好，但是其实来说，在教科书里面呢，我们一般定一个特别的一个名字，管这东西我们管它叫什么呀？管它叫焰标量流。焰标量流 ，OK， 或者这种焰标量流组成这种双线性。这个焰呢，我们将来会讲为什么叫焰标量呢？我们管它呢 ，cos 8 cos 呢，我们管它叫标量流 ，OK。我想给大家强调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焰标量流的意思是将来我们要讲的什么呀？我们要讲这个空间繁衍变换，它有一个量子叫宇称。焰的意思在一个空间繁衍变换下，它有一个负的一个内比的宇称 ，OK， 是因这个原因叫焰。但它在洛伦兹变换下呢，它依然是一个正常的什么呀？一个洛伦兹标量
OK， 这我要强调一下。OK， 那这个呢，在把 psi 呢，它在这个空间反演下呢，它宇称为正，所以我们就要管它变量流，这个宇称为负。OK， 将来我们要学粒子物理的同学呢，你会遇到派介子，或者叫伊塔介子，或者伊塔 C 这种介子。这种电中性介子呢，有个性质呢，就是说它的这个内禀宇称呢为负，所以叫衍标量粒子。OK， 它自旋为零，叫衍标量粒子。所以这个焰呢，英文叫 pseudo scalar。OK， 这个 scalar 强调的是它洛伦兹变换是 scalar，pseudo 是在它的这个内禀宇称是负的。这个呢，我们当然管它 scalar。好。回到刚才我们那张表，我们要构造这个一组四乘四矩的一个基是吧？我们现在完成了4/5的工作量是吧？我们说单位矩阵有1个，狄拉克矩阵呢有4个，然后呢反对称化的这个2个狄拉克矩阵乘积呢有6个，然后呢4个伽马矩阵乘积反对称化伽马5有1个，1加4加6加1，类似于一个阳回三角，是吧？还缺什么呀？还缺4个是吧？我们刚才说这4个怎么构造呢？应该是伽马缪、伽马纽、伽马 ρ 的乘积，3个伽马矩阵乘积呢，它必须反对称化，就是这个缪、纽、ρ 指标都可以不一样。那我怎么具体构造？我现在会构造了。OK， 我知道伽马5它本身呢是4个伽马矩阵相乘，比如说是这些东西，它穷举的这个0、1、2、3这个洛伦兹指标。如果伽马5再乘一个普通的伽马矩阵呢？伽马缪，不管怎么样，这个缪取多少，它一定和其中某一个是一样的，是吧？比如跟伽马0乘伽马5，那伽马0一路过来交换符号，伽马0平方等于1，它一定会只剩下什么呀？有3个伽马矩阵，而且3个伽马矩阵呢，它的指标肯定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要实现这样的构造呢，发现可以令伽马缪、伽马5可以把它来实现。OK， 好，那我们现在可以来考察这样一个双线型的一个具体的一个命名。好，这个我们已经知道，这个管它叫什么呀 ？scalar 标量。这个我们刚才说了，这个流呢叫 pseudo scalar 的衍标量 pseudo scalar。OK， 我们以前讲过 psi 把伽马缪 psi 在洛伦兹变换下按照一个4矢量方式变换，所以呢，我们说它是个矢量流 vector。OK， 那这个我们刚才说了，它是按照一个张量在变换的，一个 tensor current。OK， 那这个呢，这个 psi bar 伽马缪伽马5呢，它也只有一个洛伦兹指标，你可以具体验证，你发现呢，它也是在洛伦兹变换下呢，按照一个矢量方式变换，但是呢，我们管它叫什么呀？叫 pseudo vector。为什么叫 pseudo vector 呢？这个 pseudo 含义呢，其实和这是类似的，是吧？它可以做呢真空上可以激发一个什么呀？一个内禀宇称为负的一个粒子。OK， 所以说在空间反演变换下呢，它有个负号，这个原因叫 pseudo。OK， 所以叫焰矢流。好，这是非常重要的术语，将来也许我们反复会用这些术语。这叫焰标流、焰标流、焰标量流、焰标量流。这是标量，第一个是标量，第二个是矢量。你可以加个流字都没关系啊。我们专门指的是这种双线性，是吧？中间的这叫张量流。好，那现在呢，我们加起来数一下，发现它总共有16个这样的一个伽马矩阵，大的伽马矩阵。OK， 它的洛伦兹变换下的性质呢，我们应该都比较清楚了，你也很容易证明这个烟矢流呢，在洛伦兹变换下
按照一种矢量的方式变换。这样一下，是一个4矢量 ，OK。好，将来呢，我们再过几节课，我们要给大家讲这个所谓的这个分离的离散的这个时空变换，我们要讲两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变换，一个叫什么空间繁衍，一个还讲这种时间繁衍，是吧？我们将来要对这种所有的流呢，都要理解它的这种分离的变化下，它到底具有什么性质，那样时候我们会更加贴切的理解这个所谓的焰是什么意思。OK， 我们大家先等一等。好，那我们现在呢，要接着把我们的伽马五的性质呢，做一些这个更深入的一些了解。好，那我们出于简单呢，我们先给个定义，比如说我们管这个矢量流呢，我们给个名字，我们管这 G mu 等于 percent r 伽马 mu percent。OK， 这是我们这个 vector current。然后呢，我们发明一个名词呢，就 G mu 5加个5，它的定义呢是 percent r 伽马 mu 伽马5 percent。OK。当然了，原则上我们考虑这样一个流呢，它是时空的函数，所以人家都有个 x。我们考虑一个 local 的 current， 所以说每个时空点呢都是在同一个时空点。OK， 好，那我们要干嘛呢？我们要看一下这两个流呢四散度如何，是吧？我们先回忆一下我们的这个狄拉克拉氏量，这是我们出发的地方。OK， 我们知道呢，其中利用这个欧拉拉格朗方程呢，我们可以得到的这个运动方程有两个，其中一个呢就是 I pressure slash 加 m 做的 percent 等于。好，那我们想利用运动方程呢，我们检验一下这两个流它的四散度。如果它等于0的话呢，我们知道它一定是守恒流，是吧？那我们就要利用我们以前学过的这个洛特定理，我们要考察一下，如果它是守恒流的话，它对应什么样一个连续的一个对称性，这是我们比较好奇的，是吧？好，那我们来具体看一下，它是 mu g mu。我们先首先考察这个矢量流，好吧？这个非常简单，是吧？跟这定义，我们可以按照我们的抻入，按照我们的索雷法则，微分号先逐次做到它上或者做到它上，把两个相加，所以等于什么呢？等于 Pascal mu 先做到菩萨拔上，然后伽马 mu percent， 然后加菩萨拔伽马 mu Pascal mu 做到 percent 上，是吧？这我们的这个抻入是吧？好，回忆一下我们第二个这个狄拉克方程，对于 percent 做这个做微分，我相当于还记得以前写过，是 Pascal mu percent bar 伽马 mu 减去 I m percent bar 等于0，是吧？是一个4×4的一个矩阵做那个列矢量上，或者是一个唐导的一个四格的一个行矢量乘以4×4矩阵，可以写的更加清楚一点。我记得大家几节课之前我们给大家讲过这样一个工程。我当时写的时候是这样写的，是把这个负 i 写在这儿，这是个负的 m， 是吧？这是从狄拉克拉氏量出发的，我们得到了两个这个等价的这个运动方程。好，那我们把它可以代入，那它等于什么呢？第一个，它等于，你发现它等于 2m 是吧？等于2m percent， 用了运动方程，然后呢 percent， 我把这个利用运动方程呢
我利用运动方程做个替换。第二项呢 ，cos bar 伽马缪。我利用这一项把它换成质量项，你会发现呢，它有一个负的 im cos。这个负号呢非常关键，你会发现很有意思的事发生了，等于0。OK， 一个这个流它的四才能为0，说明什么呀？这说明我们的这个矢量流 G mu 是一个什么？是守恒流，所以说是我们的一个诺特流，是吧？诺特定律告诉我们，那一定存在一个这个连续的一个对称性。那我们要去问一下，那这个理论具有什么连续对称性呢？我们以前给大家反复讲，在一个 U1 的一个内禀的一个对称性，这个理论具有这样一个对称性，什么意思呀？就当我的 psi， 这是内禀的对称性，所以说不用考虑这种时空坐标的改变，就在同一个时空点，psi 变成 psi A 如果等于 e 的 I 阿尔法 psi， 我把 psi 的相位呢做一个在单位圆上做一个转动，是吧？那等价的话 ，psi 8是它的 psi dagger， 厄米共轭再乘伽马0，所以它显然 psi 8一撇，它肯定等于 psi 8 e 的负的 I 阿尔法 ，OK。因为这个拉式的密度，你发现总是 psi 8和 psi 成对出现，你发现这个相位因子呢抵消了，所以这个理论，狄拉克理论，它在这样一个 U1的一个相位转动呢，它是不变的，OK。所以我们知道它对应的是什么呀？对应的是场的 U1 相位转动，对应的是 U1的这个相位对称性，相位转动对称性是吧？这个我们非常容易理解，甚至将来我们把它量子化以后呢，我们会把它这个得到一个诺特赫，这个赫呢，我们甚至会有个物理诠释，我们管它叫什么呀？叫电荷算符 ，OK。这个算符呢，作在某个态上能够投射出这个态的总电荷是多少？将来我们要看到这一点 ，OK？ 那好，那要看到矢量流呢，我们好奇这个轴矢流，就我们的 G mu5、G mu5怎么样啊？那我们再仔细看一下哈。根据定义呢，我们把它写出来，这是我们的这个轴矢流定义，所以说还是 psi， 然后伽马缪在这儿。是吧？按照我们定义，伽马5的右边，伽马5是吧？现在呢，第二项呢是psi 8伽马缪，伽马5发什么又psi？第一项呢，我们还是要用我们刚才这个方程，它是没有psi 8再乘伽马缪，我们可以替换成什么呀？替换成 im。psi 8伽马5 是吧？那第二项你发现出了点问题，为什么呢？我需要伽马缪直接和它这个缩并是吧？但我伽马缪和它是没有 psi 的中间差伽马5，所以我想用这个等式，那我必须把伽马5和伽马缪调换个次序。但是大家千万不要忘了，伽马5有一个非常神奇的性质，它和所有的伽马矩阵呢都是反对的。所以呢，当我挪个位置的话呢，我得加入一个什么呀？我挪位置的时候，我必须得加上一个额外的负号，所以这个正号呢变成了负号。好，那我把它写开，你发现它等于什么呀？它等于减去 psi 8 ，OK， 伽马5，然后呢跟这一样，负的 i psi。你发现现在这两个呢，它已经没法抵消了，是吧？它正好呢，它对应的是什么？它对应的是2倍的 i m
cosine 吧，cosine。所以说呢，这个流的四散度呢，轴矢流四散度不为零，但是呢，它正比于什么呀？它正比于眼标流，是吧？正比于我们的 pseudoscalar， 而且非常重要的一个性质是什么呀？它正比于这个质量项 ，OK。所以说你考虑呢，如果 m 是特别特别小的一个参数的话呢，你可以说这个轴矢流呢是近似守恒 ，OK。这是历史上非常著名的，对于强相互作用呢有一个非常著名的关系呢，叫 PCAC， 什么意思呢？这是缩写，叫 P 代表 partial 是部分的意思 ，partially conserved 叫部分守恒的，这个 A 代表是轴 axial current， 叫什么意思呢？叫做轴矢流部分守恒。这个历史上来说呢，就现在离我们非常遥远，大概在1960年代早期的时候，这个是对于强相互作用那时候还一无所知，知道一些特别基本的一些性质 ，OK。当然，公认的是什么呢？就由于有 PCAC 这个性质的发现呢，这个发现又是刚才讲到的我们的中国的这个理论物理学非常著名的一个人物，周光召先生在苏联这个访学的时候呢，他做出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工作 ，OK。他发现对于强相互作用的这个轴矢流呢，它是部分守恒的。那现在我们知道原因非常清楚，因为夸克的质量呢，比如说头几代夸克的质量特别轻，比如头一代夸克 ，OK， 这是公认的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工作，它为将来这个发现强相互作用的正确的场论叫量子自动力学 QCD 呢，起了非常非常重要的这种启发性的作用。所以我想给大家说到这个，给大家简单提一个事情 ，OK， 好。由于它不守恒呢，我们知道它不是一个诺特流，它也不是守恒流。但是我们知道呢，在守正极限下，当 m 等于0的时候呢，这个轴矢流呢也是守恒流，是吧？或者也是那我们依然可以问一下一个问题，就是说 OK， 那如果把 m 提成0的话，这个理论具有什么连续对称性？比如在守正极限下等于 cosine i 伽马缪还是缪 cosine， 它具有什么连续对称性？对应的这个诺特流呢是个 G 缪5。好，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刚才我说了，其中这个 U1 对称性呢是 cosine 做一个相位转动 e 的 i 阿尔法 cosine， 这个对应的诺特流呢是 G 缪是吧？是我们的矢量流。那什么这个逻辑链条上的什么一个连续变换呢？保证这样一个拉扯量不变。你发现也是一个新的一个 U1 的一个相位。当然 cosine 1撇等于什么呢？等于 cosine， 你发现非常有意思，等于 e 的 i 阿尔法伽马5 ，OK， 这很有趣。你会自己去验证一下 ，OK， 你会发现呢，在这样一个相位转动下呢，这个拉伸密度保持不变，所以这个变化呢，我们管它叫什么？管它叫守正变化或者守正 transformation， 守正，我管它叫守正转动吧 ，OK， 它也是个 U1 的一个对称操作，也是个内比对称性 ，OK。好，你会发现这个理论呢很有意思，它具有两个，我们可以分别区分一下，这叫 V 代表 vector， 这 A 代表轴矢 ，OK。你发现这个理论呢具有很大对称性，它具有一个 U1V 直乘一个 U1A 的一个对称性 ，OK。所以大家可以理解一下，在守正极限下呢，这个理论的对称性非常非常的强，是吧？好，非常好。那在这个极限下呢，我们知道这两个流都守恒，是吧？那它的线性组合呢依然守恒。我们现在用到我们刚才
已经介入了一些知识。刚才呢，我给大家引入了一个这个 PL 和 PR， 左手投影算和右手投影算符。那我们大家给大家先看看这个性质，就说你看一下，就说由于 Gμ 和 Gμ5本身是守恒流，所以它们的线性组合也是守恒流。OK， 所以说呢，你会发现你可以定义什么呢？你可以定义一个左手的矢量流，定义呢是我塞拔伽马缪，用我的这个左手投影算子 PL 普塞去定义。让大家不要忘了，它等于塞拔伽马缪1/2减伽马5普塞。类似的呢，我可以定义一个右手的矢量流，叫右手流等于普塞拔伽马缪 PR 普塞等于普塞拔伽马缪1/2加伽马5普塞。好，我这样其实简单显示这种表达式，大家可以显然看出来，这个流去的是矢量流和这个周尺流的线性组合，是吧？由于在守正极限下呢 ，Gμ 和 Gμ5 都守恒，所以显然在守正极限下，这个 Glμ 左手流和右手流呢，它也是守恒流，是吧？所以我想强调的这个要点是什么呀？这个要点就是在守正极限下，所谓守正极限就是当 m 趋近0的极限下呢，这个狄拉克的这个理论呢，具有所谓的这种增强对称性，具有 enhanced 对称性。它除了普通的这个 U1 的相位转动以外，它在守正变换下，在守正转动下，它是不变的。好，这个物理上我们可以看得更清楚。刚才我只是技术上给大家说，左手右手流可以来自于矢量流和周尺流这种线性组合。但物理上我们要看得更清楚呢，我觉得我们重新理解一下这个狄拉克大矢量。我们先用左手的万尔旋量场和右手的万尔旋量场，让我们给大家来写一写，好吧？我们狄拉克大矢量我们知道等于破塞8，我们把它展开来写，等于 I 伽马缪，它是缪破塞减去 m 破塞8破塞，是吧？那我们怎么做呢？我们把它从这里呢插入一个单位矩阵，或者单位的4×4矩阵，把它写成 PL 加 PR。我们利用的这个投影算符的性质，1等于 PL 加 PR， 好吧？好，第一步写成 p 塞8 I 伽马缪，它是缪 PL 普塞减去 m 普塞，我来把它重新抄一遍，加上 p 塞8 I 伽马缪，它是缪 PR 普塞，然后这质量项呢是加 m 普塞8 PL 普塞，再减去 m 普塞8 PR 普塞 ，OK， 这个恒等式呢非常平庸，这每个同学呢都应该一眼看出来，是吧？我只用了这个定义，然后要第二个投影算符的性质呢是投影算符的平方呢等于它自己，所以说呢，我把 PL 这里改成它的平方，不改变什么，
这是 PR 的平方，PR 平方，PR 平方，没问题吧？是吧？好，这个 PL 我可以分一个 PL。好，我把它写开，让大家看清楚一点啊。好，第一项我们仔细看一下，我可以写成 percent bar I 伽马 mu PL 和这个 partial mu 显然是彼此没什么关系，它是对应的，所以这个 PL 作用在 percent 上，是吧？看，我们把第一项搞清楚，非常好。那个 PL percent 上，我们刚才也讲了，它同样说是左手的这个 var 分量，我们可以直接把它写成 percent L， 没问题是吧？好，现在呢，我想把 PL 离 percent bar 近一点。因为伽马5和伽马没有反对应，你很容易验证什么呢？你很容易证明伽马 mu 和 PL 交换次序等于什么呀？等于 PR 乘以伽马 mu。所以说呢，大家可以做个非常简单的推导，这可以把它写成什么呀？可以写成 PR I 伽马 mu。那我现在好奇，这个组合是怎么得到呢？我们来看一下 ，OK。好，那我们做个推导，我们可以给大家看一下，一个左手的威尔逊量呢，bar 等于什么？它等于什么呢？它等于按照定义，左手威尔逊量 dagger 伽马里 ，OK，percent 的定义呢，我们知道是 PL 做的 percent dagger 伽马里 ，OK， 这是按照定义是吧？它等于什么呀？等于 percent dagger 左手头引算符的 dagger 伽马里。但我们不要忘了，根据定义伽马5的这个是厄米的一个矩阵，所以呢 PL 的 dagger 呢等于它自己，所以这个 dagger 可以擦掉。OK， 然后呢，我再把伽马 PL 和伽马零调换位置的话，利用这个性质呢，可以写成 percent dagger 伽马零，现在 PL 在右边呢变成了 PR， 那这个组合呢就是我的 percent bar PR。OK， 非常好。所以我发现这一项其实不是别的，这一项是什么呀？是左手的腕场的 bar 是吧？所以哎，我发现这一项我可以把它写得更简单一点，等于 percent bar 左手的腕场 I partial slash percent。你发现什么呢？你发现那这狄拉克拉项这一项呢，完全纯粹只含有左手的腕场，它完全不含有右手的腕场。那这一项呢，你以此类推的话，可以写成 percent 右手的 percent var 场啊 I partial slash percent R。OK， 你发现呢？如果在守正极限下的话呢，你发现这个理论非常有趣。这个狄拉克理论呢，它还有两种独立的场，一个是左手的威尔场，一个是右手的威尔场，它们彼此呢完全是配偶的 ，decoupled OK， 彼此是独立的，非常有趣。所以说现在我们很容易理解为什么会有左手流和右手流是守恒流呢？这个理论呢显然具有独立的 U1L 叉 U1R 的对称性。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的左手场在一个内宾变换下，它等于 E 的 I， 比如阿尔法 L 破塞 L， 然后右手场呢等于一个独立的一个参数叫 I， 叫阿尔法 R。这个阿尔法 L 和阿尔法 R 是完全彼此独立的实数，是吧？在群论语言里来说叫 U1L 左手 U1 直乘右手的 U1 变换下，这个拉氏密度呢是完全不变的，这应该看得非常清楚，是吧？所以它分别对应的这个诺特流呢，这对应的诺特流呢，守恒流呢，是刚才我引入的什么呀？诺特流是我的 GL mu， 那这个呢是 GR mu 是吧？这是两个流。好，在守正极限下呢，这个故事非常好，但是不要忘了，
一个更加普适的这个迪拉克拉矢量里面，我还有质量项。好，我们来看看质量项，我们来看看这一项，把这项研究清楚一点。这一项可以写成减去 m cos bar， 把 PL 分成两部分，一部分 PL 保留，或者我们做它左边，还有一个 PL 做到 cos 上投影出来什么呀？左手维尔场。OK， 那根据刚才我的一堆推导呢，我发现 cos L bar 等于 cos bar 右边做一个 PR， 你会发现 cos 右手的维尔场的 bar 等于什么呢？我就不推了，这非常类似的 cos bar 乘以 PL， 所以发现什么呢？这一项呢 cos bar 你可以写成右手的维尔场的 bar 乘以左手的维尔场。好，这一项呢类似的，你会发现加上一个左手的维尔场的 bar 乘以一个右手的。所以质量项呢，它干了什么事情呢？它混合了 mix up， 它混合了这个左手场和右手场 ，OK， 而这个呢是完全是独立的 ，OK。回忆一下我们以前讲的，给大家推导的这个狄拉克方程，如果我们用这种两个分量的形式写的话呢，我们还记得这个左手场和右手场是混合在一起的，是吧？现在我们来一个更深刻的一种理解，是吧？在守真极限下呢，我这理论呢的对称性呢非常强，是一个左手的 U1乘以右手的 U1，或者等价来说呢，就刚才我讲的一个矢量的 U1，它乘一个守真变换体的 U1，OK。或者等价的话，我们写这种形式呢，发现它有一个非常简单的两个洛特流，左手流和右手流。但是质量项是个坏东西，质量这个 m 它就更像一个耦合常数，它耦合什么呢？它耦合了左手的维尔旋量和右手的这个维尔旋量 ，OK。所以我想给大家强调一个非常重要的物理，就是在这个一个狄拉克理论里面呢，这个如果是 m 趋近于0这个极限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极限，在我们的这个客观世界里面呢，你要讨论这个高能的量子动力学，在能量非常高的时候呢，电子的质量在很多时候可以忽略掉，是个非常好的一个近似 ，OK。这时候呢，就是说这个理论呢就有非常强的对称性 ，OK。在我们的强相互作用里面呢，其实也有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叫做所谓的这个守真对称性自发破缺 ，OK。什么意思呢？当然大家没有学到对称自发破缺什么意思，其实就是在我们强相互作用里面呢，也有类似的这个一个 SU3的这个矢量对称性和一个 SU3的一个这个守真对称性。或者是左手的 SU3和右手的 SU3，其中呢轴矢的这个 SU3对称性呢自发破缺了，产生所谓的这个8个这个多特松波特子 ，OK。所以你要只关注这个比较轻的头一代夸克或头两代夸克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呢，把这个夸克质量取成0呢，其实是非常好的一个近似 ，OK。所以我想说，今天讲这些知识呢，在我们现实世界这个微观理论里面呢，也有很多这个应用。好，那我们最后的5分钟时间呢，我想给大家讲讲一个技术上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知识点，叫费尔兹重排。这个我会给大家留一道 Python 书上的一道作业题，大家可以具体去做一下。我只是给大家开一个头。这个东西在这个粒子物理的这个弱相互作用，所谓的这个斯费梅兹理论里面呢经常用。费尔兹是人名哈 ，rearrangement， 这是我们今天讲的最后一个知识点。啥意思呢？其实数学上来说非常非常简单，就说，比如说我考虑这个4个旋量，比如说 cos 3，伽马1撇 cos 4，这 cos 1 cos 2 cos 3 cos 4是
这个4个狄拉克的这个场，伽马 AP 就是刚刚我引入的任何一种可能的这个4乘4的矩阵，是吧？在有的时候呢，我想干什么事情呢？我想把普赛1拔呢和普赛4锁定 ，OK， 所以原来可以写成普赛1拔和一个新的普赛4锁定，然后其中呢，这个普赛3拔和我管它叫伽马 Q 台1撇普赛2锁定。OK， 数学上来说就是说，因为它最后是1乘1的一个数，是吧？这是个行矢量，唐导的矢量，这两个是列矢量，所以我现在想把它重新排一下，重新排次序。当然，这原则上我得考察这个基矢呢是我的 R 从1到16中所有可能的这个积。OK， 这个东西呢，如果你能够实现的话，就所谓这种菲尔兹重排。这本身嘛也没有什么特别深刻的物理，这完全是一个，在我看来完全是个数学技巧啊。那 Python 的书其实是用2分量的这个威尔旋量场做个推导。那我们呢可以举个例子理解什么意思，好吧？我们作业题呢是按照狄拉克的这个旋量，但是我们真正的这个示例呢，我们做个这个威尔旋量推导。好，我们考察呢现在都是右手的这个狄拉克旋量，右手狄拉克旋量我们知道用一个 PR 去投影的狄拉克旋量，只有一个右手的这个威尔旋量，是吧？我们叫 R 代表是右手 ，UR1吧，我这样吧 ，U1R 代表第一个，然后呢，这是2乘2的这个，要做2乘2的这个矩阵，我用 Pauli 矩阵 sigma mu， 然后呢和第二个右手的威尔旋量 ，OK， 然后呢 U 拔3R。然后呢，考察一个 sigma mu U4R， 好吧？这类比于这个形式，只不过我现在是我变成一个2维的维尔旋量，这个现在是2乘2的这个推广的泡利矩阵。好，我具体来说，把这个指标呢，把它写清楚，它是只有两个指标，所以可以写成 U 拔 1R。然后把它的这个指标我用彩笔写，是阿尔法，然后呢，这个 sigma 矩阵呢，我来叫阿尔法行指标、贝塔列指标，阿尔法和贝塔都分别取1或者2，然后呢，这是 U2R， 这个指标呢显然是贝塔，是吧？好。类似的呢，这个 U 拔 3R 这个指标呢，我们叫伽马。这个 sigma 矩阵呢，这个行指标这指标叫伽马德尔塔。然后呢，这个 U4R 右手的第4个这个右手的威尔旋量，它的这个指标呢是德尔塔。其中阿尔法、贝塔、伽马、德尔塔都取决于1或者2，是吧？那这怎么做呢？我现在想做的事情就是说，现在想把它 U 拔U1拔和 U4把它组合在一起，而 U3拔和 U2组合在一起。我要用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数学等式，其实就是一个数学等式。这数学等式呢是涉及什么呀？是涉及这个推广的泡利矩阵的。我具体写出来，你会发现，相当于说 sigma， 哎呀，这个大概不是很好看得清楚，用白笔写吧。sigma mu 阿尔法贝塔 sigma mu 伽马德尔塔。大家注意啊，这表达式的意思就是说，对于泡利矩阵的某一个矩阵元，它们相乘这个阿尔法、贝塔、伽马、德尔塔都是任意，它不用求和，但是你要把 mu 从0求到3，你会发现它具有这样非常有意思的性质，它等于2倍的 epsilon 阿尔法伽马这个指标和这个指标组成一个2阶的反对称张量 ，OK， epsilon 贝塔德尔塔。哦，我要用这样的一个数学性质。
OK， 这个二阶反正张量大家应该容易理解，这个 epsilon 1,2等于正1 ，epsilon 2,1等于负1，是吧？全部知道这个反正张量可以写成什么呀？写成 I sigma 2，我们知道它等于什么呀？等于负1是斜对角的一个反对称的一个矩阵。好，那有这个性质以后呢，我们就可以把两个 sigma mu 把它写开，你发现它等于利用这样一个特殊的一个性质，你发现它等于2倍的这个 epsilon alpha gamma epsilon beta delta， 然后那是 u bar 1r alpha， 然后呢 u2r beta u bar 3r gamma u4r delta。OK， 你用这样一个反正性质呢，使你可以做个事情，比如说你可以利用它的反对称张量，可以加个负号，把它变成德尔塔贝塔，你都可以做到，是吧？然后呢，你再把它带回去，然后呢，你把它再带回去，用两个泡利矩阵的这个乘积的形式，然后你的特点就是这些指标的东西进行重组了。你重组以后的效果，你会发现呢，除了一个负号以外呢，它确实变成了负的 u bar u1r 的 bar sigma mu u4r， 确实是达到我们的目的，就是说这个 u bar 1现在跟 u4它组合在一起了，然后其中呢 u3 bar 是 sigma mu 和 u2 组合在一起。OK， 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一个 First 乘法例子。当然了 ，Python 书上举的更多例子，你把 sigma 换成 sigma bar 也一样，其中还有更多这种等式，比如说你可以用一个等式呢是 sigma mu 和 sigma bar mu 相乘，把这个 mu 指标呢求和，你发现等于4，当然4要乘一个2乘的单位矩阵。所以总体来说，你可以做这样的一些事情，好吧？我给大家准备布置一道作业，大家去做 Python 书上后面也要做一个题。那今天我们讲的内容有点多哈，让大家慢慢消化一下，好吧？就讲到这吧，下次再见。下次我们要准备量子化的一个狄拉合场。